但他左边那个是我。这一幕已经够离谱了吧，还有更离谱的。获得第29名的学员是李路修，李路修。加油，撑住！看那个利路修一脸烦躁，他不开心，好笑。一脸绝望的利老师坐在我的这，我们三个在那边，你都不知道到底是谁在哪个位置上会显得更离谱。大家好，我叫利路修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。成为男团不是我的梦想。我不知道我为什么站在这个位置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位置是有非常会跳舞的、非常会唱歌的人。然后我感谢观众支持我，但是如果观众把这个位置给我，有人今天会走，我觉得这个不对，不太公平。对于今天走的人，我想说，这个排名并不表示。我比你们好，因为我知道这里大家都很优秀，所以你们未来一定会加油。然后我希望观众会发现更多的人，然后不会给我撑腰，谢谢。说得真好，你认识，是我听过最厉害的发言，就这么狂，他就很不一样。